最近这些年来，灾难越来越多，众生生活越来越苦，往下去还要严重，有人来问我，佛菩萨大慈大悲，如何来救度一切苦难的众生？这些话说得没错，正确的意思往往被人曲解了。诸佛菩萨慈悲救度，是不是众生缺少食物啊，佛就送粮食来；缺少衣服，佛就送衣服来，是不是这样的？不是的。那么佛怎样救度呢？佛是帮助众生破迷开悟，这是真正的救度一切众生，让众生自己明了灾难是怎么来的，然后啊，你能够把这些灾难的原因消除，这个灾难的果报就不见了吗？你要想修得到幸福美满、自在快乐，这也是果报啊。果必有因啊，佛菩萨教你修因，教你明白这些道理，你修善因一定就得善果，这才是个正确的道理，这才是真实的救度。世尊确实是慈悲，从什么地方表现呢？从他老人家一生生活当中表现给我们看。我们知道佛是佛慧二足尊呐，这个意思讲智慧圆满了，福报也圆满了。一个福报圆满的人为什么不视线享福呢？佛在经上跟我们讲的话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这个世间福报最大的是大梵天王，大梵天王要是跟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下下品人相比，大梵天王的福报啊就差很多啊，比不上一个极乐世界下下品往生的人啊。这个诸位在无量寿经上读过啊，然后你才能想到佛的福报是多大。世出世间没有人能够跟他相比啊。那么释迦牟尼佛所示现的
出家，每一天吃饭就徒步，啊，三衣一钵，树下一宿，日中一时，他示现这个样子给我们看，这个就是大慈大悲的落实。在世间，毕竟呢，富贵的人少，贫贱的人多啊。如果佛要示现富贵的那个身份，贫贱人看到佛，只有两目不敢亲近。佛示现了贫贱到极处，让一切贫贱之人看到佛都感到非常亲切。佛跟我们一样啊，我们没房子住，佛也没房子住啊，我们没得吃，他也没得吃啊。这一切人看到佛心就平了，这是大慈悲啊。我们要能提到体会到这个意思啊，我们今天学佛，如果在这个社会上高高在上啊，住处建筑的像皇宫一样啊，出门名牌轿车，你叫这些苦难的人看到作何感想呢？出家做和尚，作威作福，你的这些享受财富从哪来的？这设方供养来的。释迦牟尼佛成佛了，设方供养他也没有这样的享受啊。只要我们自己冷静想想啊，什么叫佛道，什么叫慈悲，什么叫普度众生，你就能够得一点消息了。佛一生没有求过人呐。每一天托钵，佛的制度啊，也只托七家了。七家都托不到，那今天就末一天了。如果到第八家、第九家去托钵，你太过分了。你到这一家，这一家给你的饭菜，你这一餐能吃得饱，就不到第二家了。这个种示现教导我们知足常乐啊。世间人的病就是不知足，永远不知足，才招来无量无边的祸害。佛祖教导我们学佛，这两个字的意思，你懂吗？学佛就是向佛学习。我们无论是什么样的身份，无论从事哪一种行业，都要学习佛的精神，佛的理念，佛的慈悲落实在我们生活当中。自己生活要朴实，要知足啊，有多余的
与一切众生共同享受。这佛菩萨跟世间人理念不相同，佛菩萨有佛大家相，凡夫有佛是自己想，不愿意给人家分享。那么佛的佛报可以说是全部贡献出来让大家分享，自己过最简单最朴实的生活。少到不能再少了，三衣一钵，佛不仅是以言语教导我们，他老人家自己做到了，说到做到，那我们还有什么话说的？不是说他只说他没做到，他真做到了。他真看破了，看破就是事出事情，一切理事因果他都通达明了，这叫看破啊！他放下了，事出事法叫一丝不挂了。明文立扬，五欲六尘，边际都不沾了。今天许许多多同修觉得自己业障很重，灾难很多，如何消业障，如何化解灾难？实在讲，释迦牟尼佛一生实现的就是啊，我们要学会了作用利益无量无边，不但眼前灾难可以消除，无时界来的业习都能够断掉。那么由此可知，我们学佛了，实在讲是粗心大意，佛法没有隐瞒，没有秘密，完全呈现在众生的眼前。一切众生六根都能够接触得到啊，而且非常明显，没有一丝毫的隐秘。你为什么看不出来？你为什么没有觉察到？那么这在佛法讲的，你的业障深重啊，在你面前见不到，在你面前你听不到，佛菩萨的形象在我们面前，佛菩萨的经论在我们面前，我们也看也拜佛也读经啊，也听经啊，但是就是不懂得经上讲的意思，就是不能将这些意思落实在自己生活当中得到真正的利益了。这个我们不能怪佛菩萨不慈悲，不能怪佛菩萨没有救我们，没有帮助我们，他真帮助真救我们，我们不懂啊，我们没有去理会啊，我们把这个因缘错过了，而且是当面错过。
这个过失在自己，所以自己要反省，自己要忏悔，从反省忏悔当中去学习。我在讲习当中常常说，一定要克服自己的烦恼习气。为什么这样做？那就是诸位天天祈求的消业障嘛。什么是业障？烦恼习气是业障啊。你能够克服烦恼习气，就是消业障。用什么方法克服？方法很多，佛家常讲的八万四千法门。法就是方法，门就是门径的。克服烦恼的门径，消除业障的门径，无量无边。世尊在世的时候，49年所说的一切法，无非就是为这么一桩事情。那么在这么多法门里面，世尊告诉我，以念佛法门最为方便，最简单、最容易、最有效果的。这个念佛法门呢，可是念佛的理论你要懂得啊，你懂得这些道理啊，你对于念佛就不怀疑了，然后这个佛号念的就有效果啊，有力量啊，力量就是能够消业障，能够断烦恼啊。我们今天念佛为什么业障消不掉，烦恼断不掉？不但消不掉、断不掉，还天天在增长。那么是不是佛法不灵呢？你说佛法不灵，为什么有些人念的时候他真消掉了？效果很殊胜。这个关键呢，就在如法不如法，会念不会念。不会念呢，与念佛的理论不相应，方法不相应，境界不相应，就不会也。会的人呢，就如理如法，那个效果非常殊胜啊。所以经不能不明白，不但要明白，佛常常教人深切意趣，你对于经教解得越深越彻底越好，你的信心坚定，信心能转境界。《金刚经》上讲得很好，信心清净则生实相，这两句话讲得多好。他讲的是什么意思？对，信心真的到清净了，就转十法界成一真法界，一真法界是实相，能够把十法界转变成一真法界，这不岂不是佛常常讲的境随心转吗？所以佛救度一切众生
怎么个救度啊？叫你自己转进去。佛能不能帮助我们转境界的？不能。为什么？境界是你自己造成的，不是别人造成的。啊，自己造成的这句话非常重要。自己造成的只有自己能解决。啊，任何人帮不上忙，诸佛菩萨也帮不上忙啊！诸位在楞严经上看，阿难尊者遭了难了，佛能不能帮助他？不能啊！佛只能把你遭难的前因后果告诉你，为什么原因你有这个灾难，然后告诉你这个灾难怎么样化解，化解事情在你自己。你自己明白了，通达了，把那个心转变过来了，行为转变过来了，这个灾难就消除了，境界就转变了。一念恶心起来啊，善境界就变成恶境界；一念善，这个善念起来，恶境界就变成善境界。最明显的是法界，一念平等心，佛法界现前的；一念六度心，菩萨法界现前的。整个环境都变了。你一念贪嗔痴恶这种心起来了，你生活的环境就是无着无失，你一念清净心先前，你住的这个世界清泰安养，就是极乐世界。所以佛常常说，凡所有相皆是虚妄，因为这个相是虚妄的，你那个念头才能转进去。如果这个境界是真实的，你的念头怎么能转动它呢？因为它是虚妄的，这种虚妄就像梦境一样啊，经上常讲梦幻泡影，一点都不错。所以佛在经上说，种种心生的种种法生，种种法生呢，种种心生呢，说明宇宙人生的真相啊，又告诉我们一切法从心想生。你真正能够透彻理解这个道理啊，一切法从心想生，我们心怎么想，这世界环境就怎么变啊。大环境会变，小环境是我们身体，我们的容貌，我们容貌会变，我们的体质会变，我们的生活环境统统会变，境随心转了。这是佛给我们讲的圆满原则。佛怕我们印象不够深刻，所以反复地讲，多次宣讲，加强我们的印象啊，这个真是大慈大悲，提醒我们自己。
境界没有不能转变的，不能转变是你理论不透彻，方法不清楚，再加上没有耐心，这就收不到效果啊！啊，如果如理如法，哪有转不了的境界？不可能的事情吧？啊，所以佛法的殊胜，佛法的微妙，世出世间一切法，没有能跟它相比的。我们这一生有幸，太幸运了，能得人身，能闻佛法，能对于甚深的义理呀、义趣，能够稍微明白一些了。稀有难逢啊，一定要认真努力的来修学。所以修学就是去实践，认真去做，做出样子来给一切众生看，这是真正帮助一切众生觉悟了啊。如果我们的样子不好，众生看了你学佛，你说佛怎么好，看你这个样子我就不相信了啊。所以这个样子是招牌啊，招牌要好啊，人家看了生欢喜心啊，佛的相好没有人能够相比啊。所以佛说话了人家肯相信啊，你照我这样学，你就能得我这样自在，就能得这样的圆满。现身说法。好，今天时间到了，就讲到此地。